都说我的视频是假的吗？今天我就让你看看它到底有多假。找把钥匙啊，对准这个后视镜的下方，给它这样轻轻的一撬，看，旧的后视镜就能拆下来了。然后呢，再到网上，咱们花10多块钱买一个这种相同型号的，把这个卡扣对准底下这个凹槽，然后给它这样轻轻的一按，听到嘎巴一声响，这就按好了。还有啊，这个雨刮器刮不干净玻璃，来，你过来看，这有个小黑点儿，按住它，往上一拔，雨刮就摘下来了。然后到网上呢买一个相同型号的啊，对准上面从上到下这么一插，看这就换好了。车钥匙没电，看打不开车门了，顺着钥匙侧边的缝隙啊，给它轻轻的往外一抠，看抠出里面的电池，然后我们去便利蜂花2块钱买一个新的，给它装回去，扣好钥匙。这回你再来看啊，车门就能打开了。开空调啊，风特别小，而且特别的臭。来，只需要抠开这个副驾驶手套箱，然后你看这儿啊有2个小舌头，我们轻轻的给它向上一抬，手套箱就能自己掉下来了。然后再取出里面的这个小盖板，给它抠出来，拿出空调滤芯儿，你看看这么脏，能不臭吗？到网上花个10来块钱买一个，给它安装进去，问题就得到解决了。怎么样？这些部件自己动手换，是不是又快又省钱？其实好多东西啊，不是你不会弄，只是你不知道。还想看我修什么？评论区留言。